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RT， 今日要讲一个关于优秀选 Big Big 分的投票故事。我是2019劲歌金曲优秀选第一回 Big Big 分投票又嚟啦。作为资深歌迷的我，当然忍不住第一时间 search 今次有啲咩投选的歌曲啦。一如既往，发现首首都咁正，要喺79首入边拣20首，真系唔易噶。After 十嘅 Happy Hour 唔识唱都识得跟佢，唔使等 Happy Hour 啦，系嘛？跟住三位一体嘅 Bingo 化身打机女王，又唱又跳，后街女孩仲唔冲去后街投佢一票？重返乐坛嘅天堂鸟，今次唔唱跳，决定搞栋笃笑，故作潇洒，冷潇洒嘅你识得点做啦？改咗名 Doctor X 嘅 RX 提醒你，朝头早4:44就要起身投佢一票啦！哇，轮到最受欢迎女歌星 Hannah 谷子乔，劲！四首候选歌，中意倚天就你就是天啦，中意铁探就钢铁有女，中意浩南转就投沈又不甘，中意兄弟别再怕啦，系嘛？中意 Hannah 投晒佢咯，之后轮到由大埔唱到将军澳嘅 Judith， 叫你支持不一样的我们啊！吓，中意 Band 生送五对 Band 俾你。Carla 话识投票就投 Cholo 啦 ，Miss 话细说要喊喊喊咩啊 ？Louis Boys 嘅字旅途中的我，如果你好似平德华咁潇洒，梗系要投预约我啦。再想潇洒啲，梗系要投 My Space 嘅 Beat， 怕讲再见啦，一个字。潇洒，老公写俾老婆嘅动态回顾弹出嚟提提你，支持石永利咩话？仲有三队 band， Super Moment 同埋 Surprise Set to Perfect Get to Who， 话你知啊，唔知投边就投佢啦。Tony 嘅很想跳吧，跳吧跳吧，投吧投吧。野佬嘅新人类的爱啊，唔系唔投嘛。Put your hands up， 转轮型格路线嘅可能拍住 MC 海唱 STG， 叫大家投票要 STG。STG 事后填约嚟最亲同埋半段路，哎，不如投晒最亲半段路啦。如果你同安俊豪一样患上寄生症候群，不如投埋票做埋嗰一群啦。哇，陈百强嘅梦丽都有得投。哦，原来朱子耀嘅翻唱版。五福桥叫你重复爱一次啊，爱就唔使啦，投票俾你一次啦。完美人妻吴若琪有三首歌送俾 fans 嘅你哋，佢话。我记得有好多乐迷都暗中爱我，唔投我就日月全忘㗎啦。祝愿有人天下户啊一样跌，祝愿都出埋你啦，食做啦你哋。正所谓讲钱伤感情，李浩轩就讲感情伤感情。咁投票伤咩呢？八个腹肌嘅坤哥食住好食，写成小句号，怀念佢嘅肚腩啊，和怀念讲再见啊。同边个讲再见都好，都唔可以同大女人主义嘅阿田讲再见。故事继续。沈同佢带住去洪亮爱温迪兹嘅拜图拜的人，又点知收到荣贤嘅明日花之后，周柏豪喺隔篱话最后召集林家谦嘅下一位前度。What？哇！乐坛新人林永同第一首派台歌，忽然又想起你，点解想起你？想你投佢一票嘛？投红雀立一票，佢就会请你去素记屋乔治郎食寿司啊！但自己 book 位喎，爱就要冒险，胡杨君为爱冒险，相信都想大家支持嘅。讲咗咁耐好似黐咗线，其实听咗容祖儿嘅 P.D. Crazy， 有一种永远叫永远支持。想投陈思欣嘅超连结，唔使超连结嘅，识上网咪得咯。孤身嘅朋友可以饮啖酒，用你只孤身手投连思雅嘅孤身酒。陈间教你唱火星文啊，投完可以去火星旅行啊。孙耀威话：爱的故事没有下集，如果你投佢一票嘅话，可能整翻首没有上集。投票唔使用剑嘅，张志峰话用痴心情长剑咩话？校长都嚟啊，又系翻唱歌。张海莹翻唱嘅一生中最爱，又系咪你？你哋嘅最爱咧，梁超峰最近做咗问题青年啊，成日问人若然冬天没有花会点，仲话投去票唔使钱喎。张文嘉话投佢一票就送你一个独立嘅单位，哇，咁仔先。陈建安告别的艺术系咩啊？一吻穿越46亿岁啊！美魔女康华用唱跳 rap 同你拼火花，你哋识做啦。各位观众，年度艺大新人火龙果宣布退出乐坛，好彩张敬轩仲继续唱啫。You go。Big Big Fun， 冯允谦嘅声音导航啊，声音导航，你投佢一票啊！单身发展嘅周丽莹话，如果怕孤零零一个嘅话，去与你一起投心水歌咁话。考完 DSE 冇嘢做，等放榜，不如嚟呢度支持下同学仔黄淑曼啊！会一定要得很久不见同光亮似疼痛嘅歌词啊！应该要个背书挂，故事再继续。曾富光又不留余地咁追曾乐同嘅永生花，邓小巧知道包咗成晚云吞啊，阴公！大手追捧嘅神剧铁探啊，相信大家都会因为套剧而爱上郑中文嘅铁石心肠啦。咩话？因为首歌而睇套剧？欣梦心问你投票难唔难啊？难，因为到依家我觉得。至少一首歌曲不多于20首真的很难啊！你真系听吗？赵伟新问你有冇听啊？想听晒咁多首候选歌 ，Big Big Channel 有齐晒79首候选歌俾你慢慢听。听到中意嘅歌，你会点做？郑世豪话 copy and paste， 等我话唔使 copy and paste 嘅，投票咪得咯。如果你好中意潘柏仲嘅《流星雨夜人》，仲快啲去 Big Big 分呢个 apps 投票。哦，轮到四台冠军歌13路的大笨象啊！郑融话呢首歌有终于等到嘅感觉，但如果等到你哋投埋佢首黑其实就仲开心咁话。黎晓阳唱 Wild Along， 希望大家投票可以 Wild Along。一房九年终于出新歌啦，谢东敏唱特实一小钟，其实佢想。唱得多一票中，又有生命啦！邝星要教你哋唱《俗世情歌》，希望你哋对佢有印象。印象系钟舒淇嘅候选歌，大家对边个有印象先？咁混乱，唔觉得家姐钟舒曼都即刻黑人问号啦？最后四首罗力威入行10年之作《变幻人生》，送俾佢10年嘅 fans 啊！关彩耀嘅写真家，唔知道大家又中唔中意睇写真咧？谭嘉仪出埋自己嘅故事啊，怎么你不找我？应该系送俾唔揾佢嗰个啩？仲有一首公安运嘅《Set to Work》啊，咪就系送俾会投票嘅你哋咯！大家听咗咁耐，就系想话俾大家投票已经开始啦，快啲上 Big Big 分投票啦！6月11号晚上11:59就截止噶啦。可可。